想告诉大家，现在的安林其实是安峰。大家好。其实他第一天来这儿的时候，我就知道他是安峰了。楼兰的橙子。所以整容失败的并不是安峰，而是安林；也不是安林顶替了安峰，而是安峰顶替了安林。我希望大家能够帮帮安峰，不要让黑幕白白浪费了我们的心血，可以吗？可以，但是夏雪，你知道我从小都有一个环游世界的梦想。其实我也想好好出去进修一下。其实我也该好好休息休息了。你们做完这次之后，谢谢大家。我现在知道为什么我哥哥那么在意你们了。是因为我们这一单不收钱呢，还是因为我们长得帅？因为帅。好，说正事儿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原本经过我们的打造之后，安峰完美胜任了陆天启陆大哥的新电影《双龙有道》，但是这个人的出现让安峰的角色有可能不保。这个叫曹岩的演员我们都认识，出了名的花心滥情。他跟陆天启的监制房敏敏关系可不一般，谁都知道。房敏敏是陆天启的红颜知己。你看啊，一开始我以为新闻还没发呢，现在呢，漫天的新闻，全世界都知道安峰要出演了。哎呀，这只是宣传，宣传有很多方式的呀。这个安峰呢，前阵子因为那个 King 组合解散的事儿，正好在风口浪尖上，而他们公司呢，又在这个时候推荐他上我们这部电影。那为了宣传，我们公司肯定得接招啊。那签约了吗？新闻发布会那天跟陆大哥见面的时候会签的。真的？那小草草，这个人物到底是谁演的？新闻发布会当天，陆大哥宣布那个名单上是谁演，那就是谁。那大哥不管吧？那就要看大哥最信任的人是谁了。哎，如果说不让他演，那肯定是他的演技有问题，而我呢，只会挑那些演技好的人跟大哥演对手戏。这个你又不是不知道。嗯。哇，我的新玩具又被他毁了。你到底把它放哪了？放一个看起来很安全的地方啊。你们看，这资深粉丝发布的消息。新闻发布会提前，却没通知安峰，看来这事儿肯定有变数了。小雪，你怎么看？你们设想，房敏敏想溜安峰炒作，然后踢掉安峰，用曹岩。如果他真的偷梁换柱，暗中把安峰换掉，那么新闻发布会以后，安峰、曹岩，包括双龙有道，都会成为热门话题。到时候网络平台，什么微博呀、微信好友圈啊，全部都会来热炒这个东西，再加上营销号一做，这新闻可就大了呀。曹岩会赢，大哥会赢，双龙有道会赢，但是安峰以后的路可能就会很难走了。这可是他回国后的第一炮。那我们就如法炮制了。炮制曹岩。方敏敏想让所有人知道安峰是男二号，但是最后却变成了曹岩。那我们就让所有人知道曹岩是男二号，但是最后却还是安峰。这么想想，还有点小激动呢。最后一次，大家默契配合。我呢，就负责在网上发布一些曹岩的消息。梦瑶，方敏敏的一举一动就交给你了。没问题。飞哥，
新闻发布会的具体时间、到场人数还有工作人员，这些东西就交给你了。我相信你一定很快熟知。It's my pleasure。影子，还有最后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我就知道，每次最后一件事情总是我。突破一下你的化学技能，让新闻发布会中使用的大幅海报上的名字，在现场温度达到一定程度时，变成另外一个名字。夏小姐啊，请问你最近是不是太闲，看了太多无聊电影了？影子最不喜欢的就是化学啦。这样吧，反正你们也甭管了，我就保证一点，这个广告呢，它在进去之前是曹岩，进去揭晓就会变成安峰。好，我相信你的实力。那大家在执行任务的过程中需要什么东西，就告诉我。我现在就告诉你，我需要冯敏敏的手机通讯记录。没问题。好了，发给你了。收到。那我就先闪了。梦瑶，你也该走了。房敏敏的跟踪系统在移动。放心，房敏敏眨个眼睛，我都不会放过的。影子，你有头绪了吗？我现在需要的东西呢，是这个大幅广告的原图，还有2桶肯德基全家桶。没问题。海报原图明天我就发给你，肯德基全家桶10成之后给你双份。好了，你就等着吧，全家桶我等着你。OK。喂，你到底来这干嘛？麻烦你专注地看着我，不要看别的地方。我告诉你，既然我委屈成为你打造的对象，那么有我在的时候，你就要把我放在第一位。干嘛？我预料，在你的打造之下，我会变得很火，以后逛街可能会很困难，所以，我想现在把想和你一起做的事情都做完。你和我，做什么？给你买东西，走。这么冷的天，你带我来这儿干嘛？当然是搞浪漫了。好了，别看了，跟着我一块儿把眼睛闭起来。好，现在呢，想象我们在海边，我闻到了海风的味道，你听，是不是还有海浪声？你干嘛不直接带我去海边？条件有限，你知足吧。我们头顶呢，是璀璨的星空，面前是平静的海面，海面上泛着亮光，慢慢的就变成了一颗星的形状。好，我数到3，我们一起把眼睛睁开。1、2、3。好漂亮，真的有一颗星啊！
Hello， 亲爱的，我们又见了。是啊，明姐。哎，不是说要跟我们签约吗？为什么现在还没有看到合约的最终稿啊？其实咱们陆大哥呀，就是喜欢变来变去的。他的习惯就是所有演员的名单都会在新闻发布会的当天才公布。这不，还有10多分钟就开始了，别急，答案就快揭晓了。哦，对了，我还要去看看其他主创人员呢。你们俩先聊着，待会儿见。再见。拜拜。各位媒体朋友，各位粉丝，非常感谢大家能够抽空来到我们双龙有道的新闻发布会现场。现在我们掌声有请影坛常青树陆天启陆大哥。欢迎大家来捧场这个新闻发布会。好，现在我们有请陆大哥揭开我们双龙有道演员的神秘面纱。怎么了？没有，大哥，我挺好的。快请我们的男二号吧。好了。现在我们掌声有请男2号安峰。后生可畏啊！现在的小鲜肉很厉害，我很想给你演个对手戏啊！谢谢大哥邀请我出演这部电影，我一定不负众望。你是怎么做到的？我想要做到的事情，就没有做不到的呀。老板，是喷绘2张吗？啊，2张。怎么喷2张一模一样的呢？什么一模一样？名字不是不一样吗？哎，走，赶紧。好吧。我赶时间啊。好。倒。放这儿吧。这个不用搬进去吗？不用，我自己搬就行了。谢谢啊，兄弟。怎么样？没问题。2层，别抠。牛逼啊！胖子，待会儿多找点人来，把东西抬进去。什么多叫人，我一个人够了。黄姐，您来了。这房敏敏身材不错哎。干嘛呢？哎，发布会几点啊？问我呀？等一下啊，我看看，下辈子。快就给弄晕了。
夏菊，把我的肯德基准备好，我要去环游世界了。小觉，我也要去修身养性了。夏觉，我也可以好好的去进修了。2018年。你不游泳了吗？没有。我坚持选择他。他们。安妮，夏觉，我想见安风。为什么？我想知道，毕竟是一台，你们俩的区别有多大？好啊。没谁呀。不对呀，试用成员，什么试用成员？哥哥，你要我做的我都做了。
始终记着你出现的终点，心跳亮着看见你的画面，心像颤抖的琴弦，等待你重重的一眼。笑着说你爱我的那一天，嘴角扬起最美丽的弧线，茫茫人海中的雨点，遇上最耀眼的光线。相遇相见，等你世间繁华看遍，相爱相恋，只愿陪你任性疯癫，相濡以沫，会不会相忘于时间？相信